接下来的话，如果我们刚刚是用 ChatGPT 写，可是它写的很多有些地方好像还似乎做不出我们要的效果。所以如果假设你自己要能够产生，比如说像我刚刚讲的图说文字的话，那其实你是可以用录制的那录制的话呢，有些地方我觉得你们可能要注意一下，因为其实细节还也不算太少那主要就是说呢如果你将来希望你只有自己帮你产生你需要的程式的话，那有个功能就是可以用录制的。那这个录制句型它怎么样产生对应的程式呢？那其实主要就是根据你的滑鼠跟你的键盘的动作，它会自己帮你把这些动作转换成对应的程式。OK，那感觉好像不错不过细节也是真的蛮多的，一个小地方错。也是会需要找出错误也不容易了那我大概简单的叙述一下，我做一次这个，结果给各位大概知道一下细节可能其他部分哦，你们自己再花一点时间研究看看那首先，如果你要录制的话，那顾名思义啦就是说那个录下来动作你就不能 NG 就跟你录影一样。所以如果你要为了不要 NG，因为你滑鼠键盘只要做错，它也会录产生出来错误的程式。所以，为了避免录制的时候也产生不要的程式的话，那我是建议你先简单先彩排一下，有没有？彩排就是你一做什么，二做什么，三做什么，每个动作呢先做一下，最后才开始录制。OK 所以我们大概一做什么，一反正游标一定放在这里嘛然后所以一就是先看你是要这个枢纽分析表，枢纽分析图。或者从插入这边也可以，然后插入这边比较快直接一的话就是插入原型图有没有？二的话呢，按右键新增资料标签有没有？图说文字。三的话呢，就把这个标题改成各区比例图，然后把这个地方改颜色、改粗体、改字的大小，大概就完成了。最后一个。图例关掉，有没有？图例关掉，这样就 OK 了。好，大概彩排过，我是建议，因为如果没彩排你可能会做一些不需要的动作。好，那最后的话，我大概应该有自信了。OK 之后的话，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来录制了所以这个又可以另外一个方式产生程式，我觉得产生程式的方法还蛮多的。好，所以接下来第一个开始录制录制的话就是录制句集，它会先跳出一个问题问你说，请问一下，你这个句集名称叫什么？那我干脆叫各区比例图句集好了，因为这个名称不能跟刚刚的那个，因为其实句集就是 sub，刚刚我们已经有一个名称叫各区比例图，所以这个地方的话，你就不要用一样的名称各区比例图，或者叫各区比例图句集好了，这个名称。那再来的话呢，我就直接按确定那按确定之后呢，特别注意每个动作都很重要你每个动作都可能是错误，错误都要重，就 NG 要重来了，所以可能你错了没关系，你重来就好了。按确定你刚刚已经录过了第一个一，游标一定要点这边任何一个地方嘛然后二的话呢就插入这个地方原型图，然后三的话呢就是直接修改这个图表标题，所以你点它一下。然后把它改成叫各区比例图。然后并且点一下框框，然后把它的常用里面改成红色字、18号字、粗体。OK，最后的话呢，最后是按右键把这边新增标签，图说文字。反正你先做程式就先写，你后做程式就后写，应该也不影响哪个先哪个后，结果对就 OK 了。最后的话呢，把这个图例给关闭，有没有？好，这样OK 了吗？最后我们是要调整那个到 D2 到 M20，不过我是建议这个调整大小部分你最后自己再补上就可以了，因为那个调整出来的结果程式那个部分我是不建议你用录制的，可以自己改，会是比较简单的。好，那最后的话结 OK 之后的话，请你把它再回到刚刚的开发人员，按下停止录制。
好啊，怎么知道有没有成功呢？很简单，你就把这个 delete 掉，有没有？然后再执行，句型里面有没有叫各区比例图句型？应该有吧？哈，OK，有没有？这个我刚刚录了，你把它按执行可以。哎，有没有？结果就 OK 了，有没有？哎，好像这个应该也没有比较难哦。OK，有没有？直接执行一下各区比例图，哎，有了。啊，你说老师，可是位置不对啊？哦，我跟各位讲，最后如果你假设位置要调整的话，哦，那我是建议啦，你就按编辑，有没有？这个其实或者是切到 Visual Basic 也可以的哦，按编辑也可以。那你会发现哦，录制句集帮你做了什么事呢？它会先帮你先新增一个 Module 二，啊，你原来的在 Module 一。所以它帮你写在 Module 2，这边叫各区比例图聚集的一个 Sub，所以 Sub 就是聚集了哦。然后它做的动作就这一些了，有没有？底下那它只是说它没有办法像 ChatGPT 一样给你注解，所以我的习惯是把上面的注解拿掉，那我会自己加上注解的，这个注解可能要自己加，一可能游标点击什么那个 B8 没有，然后再插入一个。什么什么图啦，这个可能就自己加一下注解，这个后面我就不加。那可能有一个地方哈，是最后会需要修改的哪里呢？就是它的坐标，那坐标跟它的宽还有它的高哈，必须要加在这个有一个方法叫 add chart to 的后面。如果你假设要加什么坐标宽跟高的话哈，我看一下，我好像在云端白板里面也有。放那个之前写过的范例哈，所以你们可以再往下找一下，底下有一个叫枢纽图，哎，枢纽图的地方哦，有没有看到红这个黄色底的部分？那也就是说，在 add chart to 后面哦，你就可以决定它的坐标在哪里了。那坐标的话呢，前两个就是它左边水平坐标从哪边开始，就第二的左边。跟第二的上面，所以它会帮你把它放在这个坐标。那宽度的话呢，就是，第二储存格宽度的10倍。高度的话呢，就第二储存格高度，这个点 height 的高度10倍。所以我是建议哦，你直接从这边复制贴过去比较快啊。27页有没有？直接把逗点哦，一直到后面这一串哦，Ctrl C，然后把它贴在哪里呢？贴到我们刚刚这个程式的这个有没有？add chart to 本来只有两个参数，那你就再加上刚刚讲那四个，然后贴上，这样都 OK 了。贴上之后的话呢，我们来试一下。理论上你把它执行之后，结果应该哈就会是我们要的位置了。OK 哦，所以这样子也是一种产生程式的方法。那哪一个比较简单，你就用哪一个啦。OK，这个是录制句集的。啊，其实我说真的啦，两个应该都没有比较简单啦。其实。我已经尽力把它变得很简单了，但是说真的，真的蛮有点难度的哈，所以特别注意哦，先彩排过之后再录制，那注解可能自己打上去了哈，啊，最后我是再把坐标有没有跟它的宽跟高自己再把它填上去，有四个参数加上去之后，它坐标就 OK 了。那这个部分我是觉得用录制的会有很多问题，所以不如最后。自己再加一下会比较简单，OK 哈，所以这部分给各位参考哈。那下个礼拜的话呢哈，好像没有同学来上课哦，所以下礼拜就给大家做这个期中报告哈。那记得缴交期限就是在下下礼拜嘛哈，等于凌晨11:59哈，OK 就这一天11月1号了哈。OK，好。那今天的那个练习部分的话，不然你们就把上个礼拜的再把它存档再缴交一次好了，好，因为我们今天等于是各区比例图，把它做出来了啊。上个礼拜好像有同学已经做完了，那你就再增加录制句型的部分好了。哦，OK。